别想着把玩具当工具开，也别想着把工具当玩具使。这个问题解决的真是让我佩服的五体投地。虽然女朋友比媳妇儿幺蛾子多，那也不耽误你喜欢她嘛。我操，无情！经过2个月的大干特干，我的猛禽连修带改终于取得了阶段性进展。虽然还没有彻底定桩落地，但光维修过程中的故事就足够好好讲一讲了。本视频尤其建议玩猛禽和烈马猛禽的朋友们认真观看，因为我的经验，你们日后大概率也能用得到。本次维修一共涉及左前轴头、前桥、涡轮、排气、取后油封以及气门室盖6部分，有些呢是意料之中，且修起来也没什么难度，也有些跟预判不同。实操一通下来，着实对3代猛禽也有了新的认识和理解。我干脆就按解决过程中的曲折程度排序，依次来分享给大家。首先左前轴头，我真没想到这会是最烧脑的问题。故障现象很明了，就是在4驱状态下，每当左前轮阻力过大时，便会出现增增增的异响，并且会伴随掉4驱的情况。起初我很笃定地认为这就是轴头离合器齿圈的故障，但没想到最终实际定位到的问题根源跟我的预估完全不同。猛禽的这个轴头离合啊，从6.2的到现在 3.5T 的，始终都是这一个原理，它是靠真空来带动里面这个齿圈的移动，从而实现半轴和轮毂的结合。但是这玩意儿它设计的很薄很窄，所以时间长了就很容易出现啮合不紧或者是不到位的情况。诱发的原因有很多，比如说操作不当，正好在它这个啮合的过程中给油了，那瞬间速度不同步，就可能在结合时把边缘的齿给扫了。也有可能是齿圈本身没有啥问题，但是这里面进了异物，造成它滑动不顺畅，所以才导致咬合不紧。我的呢就属于是第2种情况，就拆开以后里面全都是沙子，仔细检查了一下齿圈，它并没有啥大问题，所以把沙子彻底清干净装回去，就以为能大功告成了。没想到这一试车还是有动静，它没之前这么容易响了，但是也没彻底好，这个就有点诡异了，是吧？其实遇到这个问题的人很多，但是我看基本都是把它归咎于这个齿圈的设计不合理了，然后基本都是采用换加宽加强的齿圈把轴头彻底锁死的方式来解决。就在我以为只能这么搞的时候，好大哥们给出了另外一个答案。他们哐哐的把护板下了之后，又把前传动轴给我卸了，然后没用3秒钟就把这事儿给定位了。就在这里面它有一颗螺丝，看了吗？它是起整个前桥定位和固定作用的。这个螺丝一旦松脱泄劲了，那整个前桥整个前差速器它也就跟着松了。看我这么拿手一顶的话，它就是忽悠忽悠的可以动，正好扯着这边半轴这么横向的晃荡。也就是说，那挂上4驱这根传动轴有动力输入的时候，就会给前桥这样一个顺时针的扭转力，扯着这个左前半轴往右侧的方向走，导致跟这个齿圈咬合不严，才会出那个类似于扫齿的动静。果然把这个螺丝重新紧死之后，就彻底治愈了。这个问题的解决啊，真是让我佩服的五体投地。反正我是无论如何也想不到会是这儿的毛病。据好大哥们说，这基本是猛禽和烈马猛禽的通病，他们已经处理过好几个了。因为这个固定螺丝的背膜啊，它原厂装配的时候就是轻微给点焊固定了一下，而且这个螺丝和螺母之间没有任何吸收振动的垫片结构，所以长时间颠震它就容易松开。其实轴头异响只是一个表象，根源问题就在这个螺丝上。那这样的话，换加强齿圈其实只是治标不治本的掩耳盗铃办法了嘛。确实是轴头不响了，但这个地方矿量它还是存在的呀。那如果你没发现的话，长期这么下去的后果就是很容易因为角度不对把速比给扫了。真是专业的人干专业的事儿啊，这也是为啥我这些车一直都要很执着的放在这儿让他们弄的原因。其次就是关于涡轮异响的问题，按说这也不是啥新鲜的疑难杂症了，早在2代猛禽上，因为涡轮旁通阀盖板松动导致哗啦啦的声音早就见怪不怪了。大概是因为在好大哥们这儿看过太多相同问题的维修案例了，所以这回轮到我自己车就很思维定式的认为也是那儿的故障，但没想到涡轮拆下来解体后才发现并不是那么回事儿。以前在2代猛禽上，这个涡轮旁通阀是类似于那种穿销结构，能活动的，所以长时间使用这么开关的间隙越来越大以后，大到一定程度它就会哗啦哗啦的响了。但3代猛禽这个拆下来一看，它改进了，从原来的那个穿销结构变成了现在这种一体成型的，而且固定的非常紧实，基本没有啥出现矿量共振的可能。好大哥们也挺吃惊，因为这3代猛禽坏涡轮的还比较少，可能是这刚换代完没几年啊，大家的车况都还不错呢，所以他们也没大拆过3代的涡轮。等于说认识的这些车主里，我是头一个。那排除了这个旁通阀的毛病，还会是哪儿的问题呢？又仔细检查了一下，才发现是扇叶扫膛了。我觉得大概率啊是高温润滑和散热不足导致的，因为有几次玩的狠，这个涡轮被踩红过，尤其是有时候冬天去推雪，总远
原地这么前后雇佣着猛掏，车没跑起来也没法撞风散热的时候，可能这个机油温度高了以后效果就大打折扣了。所以提醒大家啊，我就是前车之鉴，首先一定要勤换机油，如果有条件的话，最好4、5千公里就保养一次。这种高功率的涡轮机千万别只干不养，你等7、8千公里再换的话，那机油性能就已经很差了。第二就是尽量用海湾或者哈多这种保护性好、散热性好的机油，否则这玩意儿说红就红，那真是 hold 不住。第三就是解决了冷车启动排气管哒哒哒的共振异响问题。我觉得很客观的说啊，这个问题其实算情理之中，因为它本质是属于这类阀门排气都会存在的结构缺陷，不止在猛禽上，在很多 BBA 的运动车型上也会有同样的毛病。开始我一直以为排气这个哒哒哒是有哪个吊耳在固定胶套里面掉出来了，蹭到大梁或者车壳子上才出现的这个共振，然后拿小皮锤从前往后敲了一遍，发现哪儿都没有松动的迹象。后来好大哥们就怀疑说是这个阀门电机的问题，拆开一看，果然是，看这个是阀门的执行电机，然后在这个金属网罩里面啊，它有一个小弹簧，它一边是连着阀门翻板，一边是连着上面这个电机的转轴。工作原理就是通过电机的转动来控制阀门翻板的开启角度，然后时间长了以后啊，这个小弹簧它就会有点泄劲儿，绷得没那么紧了。就这一丢丢的间隙，在冷启动那个特定的频率下，就会共振抖动，出现那个哒哒哒的声音。解决起来其实很简单，把这个弹簧拿下来，稍微掰一掰，让它恢复紧致就可以了。不过好大哥们说啊，也见过一掰就断的，真断了的话，你就去找这种相同尺寸的小弹簧买了换上就可以，但是一定要注意啊，这个弹力不能太小，否则有可能装上以后还是顶不住。最后就是关于取后油封和点火线圈油封漏油的问题，这种就属于是没啥争议的简单问题了，日常勤检查着看一看，如果发现有渗漏，那及时处理了就可以。其实跟烈马猛禽的那个取后油封比， F150猛禽那个已经算是很优秀很耐用的了。烈马猛禽那个我认为是纯的设计缺陷，它 3.0 发动机取后油封太薄了，本来就封不住啥的感觉，然后长时间在那种高温环境下稍微有点变形就会漏油。别看就这么一个简单的小玩意儿，换起来可是正经挺麻烦，得把变速箱整个搭下来才可以。东西本身挺便宜，但是弄起来嘎嘎费劲，所以好多地方都不爱给弄这东西嘛。另外就是这个点火线圈的油封，3代的这个气门室盖改进加强之后，倒是没听说谁在犯那个开裂的毛病了。但是因为这发动机产热太厉害了，所以这种密封圈变形就很难避免。你们自己没事就打开机舱勤检查一点就好，就这样拿个小手电在侧面打点光就能看见，发现哪有渗油的迹象就及时给它处理一下，至此所有问题解决完。虽然过程很曲折，但也确实收获了很多与众不同的乐趣。有时候觉得越野车这东西啊，真正好玩的点大概就是藏在这反反复复的折腾里吧。哎呀，我现在觉得这猛禽是越来越好玩啊！刚开始是玩丰田习惯了，所以一遇见点啥小毛病就感觉挺闹心，后来鼓捣来鼓捣去的，发现也挺有乐趣，就有点像什么感觉呢？虽然女朋友比媳妇儿幺蛾子多，那也不耽误你喜欢她嘛，是不是？这车真挺有意思，但前提是你得知道它玩的是哪一路才能感受到乐趣。说白了就是别想着把玩具当工具开，也别想着把工具当玩具使。这修完之后，现在正在好大哥们这儿大蜕变大升级，可以说等都改完了以后，它又会是另外一种全新的感觉了。关于这些，我在后面的视频里再慢慢分享给你们吧。